尽管白天秋老虎还在发威高温闷热，但风吹过来已经有了秋天的感觉。时间进入24节气里的白露，俗语说白露秋分夜，一夜凉一夜，代表白露是一年当中日夜温差最大的时候，而温差的变化对免疫系统也就造成压力。你会发现风开始变多，然后呢，温度开始变凉，所以在气管呢、支气管呢，或者有一些心血管的这个部分，它会明显感觉到。所以最近呢，在我们临床里面，我们就发现感冒的这个病人有增加。所以在这个食疗方面，就要开始吃一些比较润肺的一些白色的食物。门诊里感冒的过敏的病患平均增加2到3成，可以透过饮食作息来保养。首先，衣着上不要太过单薄，或是情绪起伏过大，都容易影响肺气，诱发感冒。饮食上，冷饮冰品或暴饮暴食都是大忌，会让肠胃更不舒服。平常多吃水梨、山药或是莲藕，挑选白色的食材，帮助养肺。另外，白露时期，皮肤还有呼吸道特别容易出现发痒、干燥的情况，补充水分也很重要。要喝水，那因为秋天的一个特色就是风大，那风大呢会把我们身体里面的这个水分，或者是我们皮肤表面的这个水分吹掉、挥发掉，所以你要补充水分。所以在这个时间点，你就发现，有的人就开始出现，在这个晚上觉得皮肤比较干，尤其洗完澡可能要润肤一下。中医师建议，像是豆浆、牛奶、燕麦奶都可以同时润燥跟补充水分，跟着节气变化保养身体。入冬之前，替健康先打好基础。八大新闻和平张佑龙采访报道。民生八方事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